来看立法院长韩国瑜昨是亲身向总统赖清德表示讲，望总统以民进党党主席的身份来呼吁停止恶性的大罢免。赖总统是以不够讲的菩萨为因，众生为果来回应。在野党的立委是有真侪批评哦，也毋过伫台南哦，民进党的立委林俊贤佮王定宇嘛，互发起罢免。第一阶段的连书送出去，就因为真侪无合资格，互提惊咯。好。院长昨天听到总统的说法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大家。立法院长韩国瑜前一天伫议制协调会，当面甲总统赖清德表明，希望总统以民进党主席的身份，呼吁各方停止恶性的大罢免。赖总统引用不改的话回应，伊讲菩萨为因，众生为果，去互在野的立委解脱做事总预算案甲大罢免有因果的关系。某种程度，赖总统的话就是总预算如果搞定了，我就可以让大罢免停止。那不就他露馅了吗？那就是他可以主导大罢免。他们希望透过大罢免的方式来回到他们过去美好的时代，就是一个麻肥戒断症候群。你没有办法说服民众给你更多的席次啊，让你能够所谓的完全执政，所以他错解了因果关系。那被立委认为讲，赖总统想要用影响立委审查预算的职权来换结束大罢免，嘛这个是民进党咧推动罢免。不过，伫立营的票仓台南，立委林俊贤甲王定宇嘛互锁定是罢免的对象。不过，第一阶段连书送出去了后，都是因为资格无符合去互提惊，互民进党台南的立委6个欠一个召开记者会。我们都是台南区域立委，我们几乎每天都在地方。那经过我们询问所有的里长、所有的菜市场、公庙的主委，没有人看过有联署活动。突然间就送出几千份罢免王定宇委员啊，还有罢免我，所以我们提出强烈的质疑，联署人啊的身份、这个背景都跟国民党有关系。那咧互相批评是咧操作罢免。根据中选会统计，到7月为止，拢总收到47案的罢免案，其中44案是立委的罢免案。朝野对起来气氛愈来愈严重。针对在野希望讲，总统除了议制协调，更较应该爱推动朝野政党领袖的对话。总统府秘书长潘明安敢若讲，会看未来情形才个决定。公视新闻台北报道。